哎呀，我今天跟你说，我今天太累了，然后我今天体重也控制的不是很理想，然后我想我们今天户外了，然后今天家里的 party 参加不了了。啊，对，明天我今天体重还超了1公斤，冬天多一些，教练不太放心，然后需要明天还要加一段时间课。好的，没事儿，那你还是训练要紧，而且你体重也大，你来了肯定吃不了东西，还是好好先训练。在路上会等我在路上。是的，是的。刚刚训练完太累了，都不想动。那你是不是还要一会儿？对，你通知马清华了吗？我没通知，回来我就会睡觉训练，然后到现在。那我也没来得及通知他。还没有呢，但我没来得及通知他，因为我下次吧哈，还有机会的，等你回来的时候，在的时候。因为到时候我还比赛，然后欢迎大家来。对对对。好，等会儿代表我欢迎大家。今天然后比赛我们再一次邀请。好。今天主要是暖一暖哈。对。在那天男主人，然后再把他们邀请来一下。好，那时候我们家里面就多一个比较带了。对，今天就要辛苦你了。没事。这个手机也是一枚枚，但是确实大赛的在一起手机很多办法下来差不多不知道。我知道，我理解到你也没办法，肯定也很想过来的呀，对吧？好吧，那咱们去，然后去准备一下吧，好吧？稍微休息一下。你是不是给我惊喜？你故意说你不来，一会儿你就来了。哎呦，明白了，宝贝儿。好好的训练，加油！我给你留好吃的，等你称完重那天，我给你带来给你吃。我跟你说，老公，我嘴巴都干了，我笑起来嘴巴都痛。看你要不要擦点润唇膏。没有，我都润唇膏。好吧。然后比赛我给你买了。加油，宝宝，加油，要高兴呢。好，今天要高兴。拜拜。